干啥？咱要个孩子呀。谁家孩子养那么大，随便给你上哪要去？这孩子，我的意思是咱俩一起要个孩子。咱俩，我也没多大面子，咱俩一起能上哪要孩子？谁家孩子？哎呀，我的意思是咱俩呼呼，然后要个孩子。呼呼，嗯，他妈呼呼就能要孩子？我没听说过谁他妈睡觉能要上孩子，真他妈服了，妈话。我不要了，这孩子他妈要的也是个智障，他妈。Come on.